不时想咳下难受，这个分2种情况，一种是咽炎，一种是喉炎。哦，比如说你们3个吧，如果我听声音初步判断的话呢，就是你的喉炎比较重，然后你也有喉炎，而这个张旭呢，你很可能是咽炎。不是这喉炎和我们仨一直以为都是一症状呢。这喉炎和咽炎它有什么不一样？对呀，您给我们讲讲。咽喉咽喉，不感觉都在这儿呢吗？对，咽在上，喉在下。那他们怎么区别呢？很简单，假如说是喉炎的人呢，那么一般来说他的声音在发作的时候是嘶哑的。我就经常会嘶哑，对，就会哑。喉炎是吧？，对，就会嘶哑。嗯，这个呢就跟咽炎就是有很大的区别。所以假如说你遇到这样的情况呢，你就要怀疑自己是有喉炎。第二呢，就是一般喉炎就是在什么时候发作？就是你说话过多之后，或者是用嗓过度之后呢，它就会发作。这个就是喉炎的一个症状。而咽炎呢就不一样，咽炎一般来说呢，他会总是觉得咽部不适啊，他有一种痒感或者是痛感，然后他总想咳几声，是那种干咳的那种哈。对他总想咳一下，但是通常他不会有这种声音的嘶哑，这个不典型。而喉炎的人呢，也会有这个在喉咙这里也会有一种异物感，也会想咳，可是会伴有这种声音的嘶哑。对了，不是我这个我也没感冒，我这怎么引起的呀？对，那而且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问题，就是很多朋友在感冒之后，这个问题也很明显啊。对的，而且我还要告诉你一个不太好的消息，就是呢，通常得了咽炎之后呢，时间长了他就容易得喉炎，而得了喉炎之后呢，时间长了容易得咽炎，最后就变成咽喉炎。啊，它传染，因为咽在上，喉在下，他们是连着的。对的，咱这个问今天要把这个陈皮呢秘制一下，就是把它秘制。对，怎么制呢？我们把它用一点蜂蜜来。我在这个碗里面呢加了一点点清水了，这是因为我要稀释这个蜂蜜，要用蜂蜜水，所以呢大概就是我用上这样1大勺的蜂蜜，哎呦嚯，我爱吃甜的，没事蜂。蜜还挺好，然后呢把它这样让它溶解。就和匀了它。对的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其实喉炎呢，它会让人的喉部黏膜有损伤的，所以喉炎并不是说你今天喝了就会好，因为就像人有一个伤口，即便你上了药，它伤口也要自己愈合，对啊，它需要个恢复期啊。它有一个恢复期。而蜂蜜的作用就是帮助我们的黏膜修复的。对，蜂蜜是有这个功效。对的，对的，所以我们要把它跟陈皮结合一下。你看已经溶解了，我们就把陈皮放进去。是这样的，我们如果一次的量呢，就是30克的山楂，6克的陈皮，然后6克陈皮用1克蜂蜜来制它就可以了。那但是你做一次很不容易，我建议大家一次呢就做点儿。对，把刚才说的量就5比1是吗？你做一个10天或者20天的量，都可以。那今天我在这里演示呢，我就做一个3次的量，可以喝3天。所以3天呢，3、6、1、18，我们就用18克陈皮，大概就行了。因为这都是食物，3样都是食物，您就是用多点用少点，不用担心，也不吃多了也没事的啊。所以我们大概呢就是这样抓，这样一把大概是。这个盘子大概是半盘吧，差不多有18克，半盘多一点点，差不多，然后我们就把它这样腌制一下哈，对的，泡一泡，泡软，让它再用这个蜂蜜的这个稀释这个水，把陈皮泡软。对的，为什么还需要把它稀释一下？对呀，用蜂蜜效果不会更好吗？等到下一步你就懂了，我需要一个锅。锅，拿锅来，张小黑，那你放一会儿就会发现这个水基本就被它吸透了。假如呢水放的多了一点不要紧，一会儿等陈皮软了，你把水沥掉就可以了。对，这个过程呢大约需要个10分钟或者更长都可以。老师，那咱为什么要放陈皮呢？其实。对嗓子好的药不也挺多的吗？对啊，像您刚才说的那些什么甘草啊，对，什么薄荷呀，什么清麦冬啊，都可以啊。你看我们掌握了不少吧？对呀，它们都各有其作用。你比如说胖大海，它是清热解毒，那么麦冬呢，它也是清热的。如果你咽喉非常痛的情况下，那火烧火燎的就可以用一点麦冬泡水喝，马上就能解啊，很舒服。
可是呢，如果是喉炎，我们是要长期的去修复它。修复它呢，你就要用到陈皮了，因为陈皮这个材料呢，它其实是辅助的，它为了辅助谁呢？哦，这还不是主角呢，是山楂，对。这不是消食的吗？怎么又治喉炎了呢？山楂不是生津的吗？也是。降血脂。山楂它是消脂消痰，其实有喉炎的人呢，大多数他有这样一个特点，为什么容易得？为什么你俩容易得喉炎，而张旭不容易得呢？因为他特别的瘦。不是，我也不是胖啊。听我讲完，但你可能呢，你的血脂会比他高一点，你可以去查，你们俩去对比，因为我们有时候人呢看起来很瘦，但是你可能有内脏脂肪或者有血脂。哦，明白了，比他相对比他稍高一点，明白了啊，所以呢，这样的话，好好说话，别撸袖子，我就不撸回来了吗？哎，对，那这就表示呢，你的痰湿比他重一点，确实，那我小黑，贪凉，对的，小黑的痰湿就比你们俩更重一点点，就加个更字，对的，痰湿重一点的人就容易得喉炎，哦，所以我们就要用到它和陈皮，它们都是消痰化脂的，明白了用在一起。原来这个喉炎和这个体内脂肪的一些堆积和湿热都有关，都是有关系的。第二个，山楂呢，它是破血的。其实有喉炎的人，他往往这个地方呢，他就其实是有血瘀存在的，它不通啊，所以我们都要用到它。现在你看，我们已经把陈皮泡软了，天哪，这个水分都没什么了，而且感觉陈皮变大了，是不是？对，都舒展开了。长大后我就成了你啊！对，它泡胀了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了。怎么用呢？我们用一个无油的炒锅，这备着好了，我们来治一下。哦，好，就炒一下它。其实那个你看，什么治甘草啊，什么治山楂，其实秘制就是这样来治的，治黄芪。陈老师，您相信它可以完成吗？这个给我，你应该可以做到。你现在有什么要领没有？要领就是小火，小火哦，不断的翻炒，不然它会糊啊。你先把山楂放下去，山楂也要翻炒吗？这个不用放蜂蜜，直接炒就行。不用，那用多少？哎，刚才说是30。这个呢，我们用3天的量就是90克，90克，这里不太够，我们再少吧。还有，你刚才没多多差不多。好，好，然后你快速的翻炒一下，再把陈皮放下。这要炒到什么程度呢？炒到我们闻到香味儿，对。然后现在就需要你快速的翻炒它，对的，小火是吧？炒到你看到陈皮，它已经没有什么水汽，然后山楂呢，它有点焦黄，就等于把那个蜜水、那个蜜留在了陈皮里。对的，这样就是秘制的陈皮了。不，陈老师，那咱为什么不可以把这个陈皮，这秘制过的陈皮，还有这个山楂一起泡水喝，不还简单点吗？就是啊，为什么还要炒一下呢？炒也是在做药呀，因为当我们把山楂炒到焦黄和陈皮炒到焦黄之后呢，它们跟普通的陈皮和山楂就增添了一个不同的功效，就是消食化痰。哦，明白了。对，所以我们要把它炒到焦黄。哦，这种自己炮制的，它非常干净。对，这个行了吗，陈老师？你看，反正是闻着味儿了，是否干了吗？陈皮差不多了，有点糊了，那就可以了。对，它也是很快速的。对，这个味道好好闻啊！闻到焦香味儿了吗？确实是。哎，这就可以了。这是我们炒好的。对，您也可以在家来制作一下，其实不复杂哈。那现在你取出来的就1/3的量，就正好是我们1天的量，就把这个用来。我们可以煮水，也可以冲泡，煮水会更快一些。更快一些。好，那煮一下吧。来。好酸甜的感觉，咽了一下唾沫哈。盖上盖儿。已经开了，就带色儿了，你看看，应该就差不多了哈。这个茶是可以反复煮、反复冲泡。就我这一天30克，可以随便喝。是的，就把它代茶饮。而且当你咽喉嘶哑有痰的时候，你喝了这个呢，它也会缓解的。哦，真好。